次做糊糊。嗨，用的是独角兽家的粉，有糊糊粉、冷奶粉和小麦片啊，还有一直吃不完的爱宝草圈。现在正式开始吧，先放些糊糊，然后把浸泡好的草圈放进去，搅拌搅拌，加点水继续搅拌。加些羊奶粉，分量随意吧，一锤锤锤锤。搅拌好以后，最后放小麦胚芽，做好了。